个在儿子头吧，那之间吧，啊，妈那起起自己改，啥是走拍拍，起啥啥蹦蹦自己改，洗砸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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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是鸡盖拍拍走，鸡盖拍拍走的位置，然后再重复一遍头，然后我若唱中文你们是听得懂，那唱中文头我肩膀几脚趾几脚趾，可中文的话动作不一样，嗯，中文是几盖几几脚趾，不是几脚趾头的意思哦，是膝盖，然后脚趾，头和肩膀几脚趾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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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头和肩膀几脚趾，几脚趾，肩、鼻、口。可知道日文找怎么弄错吗？少了眼、耳、鼻和口，还有膝脚趾。对，日文找了脚趾跟耳朵，嗯，那中文找了，然后中文又找了什么吗？中文找了拍拍手，拍拍手，嗯，而已。